现在想一想，你今年或者是最近感冒的时候，是不是会觉得特别容易喉咙痒痒的？然后呢，即使感冒症状好了以后，都一直很想要清喉咙呢？那你咳出来的痰是不是黄色、绿色、白色还是透明的嘞？那遇到这些情况，我们该怎么照顾自己？首先来讲针对喉咙还有气管健康的部分。平常呢，我们在日常生活的调理，除了就是要有良好的睡眠作息，这个很重要哦，比吃什么都还要重要哦。尤其很重要的时间点，就是在半夜的11点到1点的之间，最好一定是要有进入熟睡的状态。这个是第一个，充足的睡眠与休息。那第二个就是一旦如果有感冒生病的时候，我们呢就一定要照顾我们的呼吸道，戴好口罩，少说话，勤洗手，这个对我们来讲也很重要。那第三个，在饮食的部分，一定要避免精制糖、冰冷的饮食，还有一些烧烤、炸辣、刺激性的食物，因为这些食物会让我们的发炎反应更加的严重。基本上就会建议各位吃清淡的天然的饮食，其实均衡都好。并不需要说就是特别去吃一些比如说进补的或者是保养品的食物。